Hello， 大家好，我是瑜伽老师雷雅蒂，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今天呢，已经是我们瑜伽练习周计划的第7天了，也是这个周计划的最后一天。今天我是要跟大家进行一个体式的练习，这个体式会是柔韧和力量的结合，也是对我们前几天练习的一个综合和加强。然后好，希望大家喜欢。针对这个体式的练习呢，我要先带大家进行一点基础的压腿练习。我们先来到垫子上，侧面长坐，进行正压腿的练习。在压腿的时候，大家尽量保持我们的脊背伸直，放松双肩。好，收我们的左脚到右大腿的内侧。吸气，拉伸背部脊柱。在这里，如果腿部柔韧性还不错的同学，尽量的保持勾脚趾，能加强对我们腿部的拉伸，或者也可以保持绷脚，保持我们的腿部用力。好，可以的话保持勾脚。吸气，延伸背部脊柱，呼气，我们上半身向右腿去贴合，尽量让我们的上半身贴合到我们的右腿上。在这里可以继续加强的同学，双手小碎步向前走动。加强我们上半身向右腿的贴合，与此同时呢，尽量保持我们勾脚。如果柔韧性还可以这样保持的同学，感受我们右大腿还有小腿、右腿后侧肌群的拉伸。自己在下面练习的时候尽量可以保持的久一点。在这里就不带大家保持那么久了，我们在这里停留5个呼吸，5秒。好，停留5、4、3、2、1，好，之后缓缓的起身，我们进行另外一侧正压腿的练习。好，收我们的右脚到左大腿的内侧，伸直左腿左膝。同样，我们如果是腿部柔韧性可以的话，在这里保持勾脚。吸气，我们延伸背部脊柱，放松双肩。呼气，我们上半身向前去贴合我们的左腿，至极限处停留，始终保持我们的肩背、脊背伸直。可以继续加强的话，双手小碎步向前走动。好，尽量让我们的上半身去贴合我们的左腿。好，同样，如果在下面练习的话，同学们自己保持的稍微久一点。在这里，我带大家停留5、4、3、2、1，好，之后缓缓的起身。好，快速放松一下双腿之后，我们进行侧压腿的练习。先进行左侧侧压腿的练习，收我们的右脚至我们的会阴处，侧旁打开，左腿左膝，尽量伸直左腿左膝。同样，柔韧性可以的话，在这里保持勾脚。好，吸气，始终延伸背部脊柱，放松双肩。呼气，我们上半身左倾，尽量让我们身体的左侧贴合我们的左腿，至极限处停留。不管自己停在哪个位置，尽量在自己极限处停留。可以的话，在这里保持勾脚。同样，如果在下面自己练习的话，保持的时间稍微久一点。在这里，我带大家停留5、4、3、2、1，好，之后缓缓的起身。我们换右侧侧旁的阿伸，收我们的左脚至会阴处，打开右腿，向右侧旁打开，伸直右腿右膝。同样可以的话，在这里保持右脚趾勾脚。吸气，我们延伸背部脊柱，放松双肩。呼气，我们身体右倾，尽量让身体的右侧去贴合我们的右腿右膝。好，可以的话伸直左臂，左手去找右脚。好，同样在下面练习的话，自己可以保持时间稍微久一点。在这里，我带大家停留5、4、3、2、1，好，之后缓缓的起身。好，放松一下双腿。我们接下来就进行这个体式的练习，稍微加强的体式的练习，鸟王式。我们站立到垫子上，保持双肩放松，脊背伸直。我们先进行左侧的练习，在这里将自己的身体重心转移到左腿左脚上。好，吸气，我们微屈右膝，
上半身前倾，环绕自己的右手手臂穿过自己右大腿的下方，向后环绕左臂向后与背后，双手握住对侧的小臂，或者是握住对侧的双手。好，吸气，左腿左脚用力，稳定自己身体重心，让我们抬右腿向上。好，尽量的保持身体稳定，立直上半身之后，伸直我们的右腿，右膝向上。好，在这里保持停留。之后，让我们去右膝，缓缓的下了我们的右脚，落回到垫子上。好，收回我们的双臂，放松休息一下。我们再进行相反方向的练习。这一次，让我们将自己的身体重心转移到右腿右脚上。好，吸气，我们微屈左膝，上半身前倾，环绕自己的左手手臂穿过自己左大腿的下方，环绕右手手臂向后，双手在背后握住对侧双手或者是对侧的小臂。好，右腿右脚用力，保持身体的稳定之后，我们吸气，抬左腿向上，尽量的保持稳定，立直上半身之后，我们试着伸直左腿左膝。好，在这个位置保持停留。之后缓缓的起左膝，下了我们的左脚，落回到垫子上。好，快速的放松休息一下。好，以下就是我带大家进行的这个柔韧和力量并存的体式的练习，希望大家喜欢然后我建议大家之后在下面能够每天针对自己身体的不同部位进行一点基础的练习，这样久而久之一定会能感受到自己身体的变化。好，如果大家有任何的问题或者是建议，请给我留言。谢谢，我们之后的练习再见。好，拜拜。